是什么？你为什么在这里？我哪里来的？我天哪！啊！好恐怖！救命！各位，杨柳台风，风雨现在超强的，人家已经登陆了吧？靠北淹水了啦！从哪里来的？这边已经满了。哎呦哎呦，风很大！哇，小瀑布，瀑布满出来了，喷泉啊！安喷泉啊！
可以看到呢，现在的浪高大约有大概2公尺这么高，而且呢，这个海水是直越过了堤。就能懂了，你就讲那种什么说法？其他的。径直扑台东，带来狂风暴雨，大浪砸过来，炸出10几米水花，真的有够恐怖。杨柳台风直扑台东富冈渔港，大浪超过3层楼高，刮起11级强阵风。台东市区也出现狂风，民众逆风艰难行走，差点被吹走，撑伞也没用，整只开花剩骨架。风力强劲，9级阵风一扫，把台东县政府的玻璃门直接吹爆，玻璃碎满地，一度吹出14级阵风警报狂响。杨柳台风直接穿台，台东首当其冲，根本是地狱倒霉鬼，还可能刮出16级毁坏性暴风。屏东跟台东交界，黄泥色大浪狂冲，巨浪倒灌，夹带漂流木往上冲了200公尺，触目惊心。尤其是在台风中心比较靠近的台东的沿岸、绿岛跟兰屿，我们不排除可能会有15到16级的阵风出现，尤其是南部的内陆地区，风力呢也会显著的增强。那我们预计在今天，在花东的山区、高屏的山区，可能会有大豪雨等级的降雨出现了。